AI 时代，孩子最该培养的到底是什么能力？很多家长第一反应是，是不是要赶紧学编程？是不是要学提示词？是不是要把各种 AI 工具都用起来？这些当然有用，但如果我们只盯工具，很可能抓错重点。因为工具会变，今天是 ChatGPT， 明天可能是新的智能体，后天可能是孩子一句话就能调动一整套系统。真正拉开差距的，不是孩子记住了多少工具名，而是他有没有能力驾驭工具。所以今天我们不问孩子该学哪个 AI 工具，而是问一个更深的问题：当答案越来越容易得到，孩子最该保住什么能力？第一个能力是提问能力。过去，孩子学习很多时候是在找标准答案，题目已经在那里，答案也有固定范围。可是 AI 时代，答案变得太便宜了，真正稀缺的反而是好问题。一个孩子如果只会问帮我写一篇作文， AI 会给他一篇看起来不错的文章。但如果他会问我想表达这个观点，有没有3个不同角度？哪个角度最有说服力？我的论证哪里薄弱？这就完全不同了。前者是在外包大脑，后者是在训练思考。提问能力说白了，就是孩子能不能把模糊的困惑变成一个可以继续探索的问题。家长在家里可以多问孩子一句：你真正想知道的是什么？这句话比直接给答案更重要。第二个能力是判断能力。AI 最大的迷惑性不是它会出错，而是它有时候错得非常像真的。它能用很流畅、很自信的语气，把不完整甚至错误的信息讲得像标准答案。Pew Research Center 2026年关于青少年 AI 使用的调查显示，美国青少年已经大量使用聊天机器人搜索信息和帮助完成学校作业。这说明 AI 已经进入孩子的信息入口。孩子越常用 AI， 越需要学会判断。Pew Research Center 判断能力不是让孩子什么都怀疑，而是让他学会3个问题：这个答案从哪里来？有没有证据？有没有另一种解释？如果孩子不会判断， AI 越强，他越容易被带走。如果孩子会判断， AI 才会变成放大器。第3个能力是表达能力。很多人以为 AI 会写作，孩子就不需要写作了。其实恰好相反， AI 时代表达能力更重要。因为未来孩子不仅要知道答案，还要把自己的想法说清楚，让别人理解、信任、愿意合作。写作不是为了凑字数，演讲不是为了表演。表达能力的本质是把混乱的想法整理成清楚的结构。一个孩子能不能用自己的话解释一个概念，能不能讲清楚自己的理由，能不能把复杂问题说给别人听，这些都会越来越重要。你可以用一个很简单的方法测试，让孩子看完一段内容后，不要马上问他记住了什么，而是问他，如果你要讲给一个比你小的孩子听，你会怎么说？能讲清楚才是真的理解。第4个能力是创造性解决问题。这里的创造力不是一定要画画、写歌、做艺术。创造力更广的意思是孩子面对一个没有标准答案的问题时，能不能想办法，能不能组合资源，能不能试错。World Economic Forum 的 Future of Jobs Report 2025 提到， AI 和大数据是增长最快的技能之一，同时创造性思维、韧性、灵活性、好奇心和终身学习也会继续变得重要。也就是说，未来不是只要技术能力，也需要人类在复杂情境中的创造和适应。所以，孩子不能只做有唯一答案的题，家里可以多给他一些开放任务，比如设计一个家庭旅行计划，比较3种方案，做一个小研究，解释为什么某种动物适合某个环境，用 AI 帮忙收集资料，但最后自己做判断和展示。
这些小项目看起来不像考试，却在训练未来真正需要的能力。第5个能力是持续学习和情绪稳定。AI 时代最确定的事儿就是变化会越来越快。今天学会的工具，几年后可能换掉；今天热门的专业，未来也可能调整。Google DeepMind 的 CEO Demis Hassabis 曾在公开演讲中说，下一代最需要的可能是学会如何学习，因为技术变化要求人不断适应。但持续学习不是天天积雪，真正能长期学习的孩子，往往不是最紧张的孩子，而是能承受不会，能接受试错，能在失败后恢复的孩子。所以，情绪稳定不是软能力，它是学习能力的地基。一个孩子一遇到困难就崩溃，一被比较就放弃，一不会就觉得自己不行，他很难持续成长。家长要培养的不是永远优秀的孩子，而是遇到不确定时还能继续往前走的孩子。这也是为什么 UNICEF 关于儿童与 AI 的政策指导强调 AI 发展要以儿童安全、发展、福祉和未来能力准备为核心。UNESCO 关于生成式 AI 教育的指导也强调人本取向和人的能力建设。翻译成家庭语言，就是孩子不能只被训练成会用机器的人，更要成长为不会被机器牵着走的人。那这些能力之间哪个最重要？如果只能用一句话总结，我会说 AI 时代孩子最该培养的是自主学习力。但这里的自主学习不是孩子自己坐在那里刷题，也不是家长完全不管，它包括5件事：能提出问题，能判断信息，能清楚表达，能创造性解决问题，能在变化和挫折中继续学习。这5件事儿合在一起，才是 AI 时代真正的底层能力。家长可以怎么做？不要一上来就报很多课，也不要每天追新工具，先从3个家庭动作开始。第一，每天多问一个为什么，不是审问孩子，而是让他解释理由。比如，你为什么觉得这个答案对？你为什么选择这个方法？第二，让孩子多用自己的话复述，看完视频，读完文章，用完 AI， 都让他讲一遍。你学到了什么？你怎么看？第三，让孩子做长期小项目，不是1天完成的作业，而是持续几周的真实任务。比如做一本家庭植物观察记录，做一个英语故事播客，做一个小型科学展示，或者用 AI 辅助完成一个研究报告。能力不是靠口号长出来的，而是在真实任务里练出来的。所以AI 时代孩子最该培养的不是某一个工具能力，而是一套能穿越工具变化的底层能力。工具会更新，平台会更换，热门职业会变化，但会提问、会判断、会表达、会创造、会持续学习的孩子永远更有机会。未来真正厉害的孩子，不是从不用 AI 的孩子，也不是最早掌握一堆工具的孩子，而是用了 AI 之后，仍然知道哪些问题必须自己想，哪些判断必须自己做，哪些责任必须自己承担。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启发，欢迎点赞、订阅，分享给身边正在为 AI 教育焦虑的家长。也欢迎你在评论区留言，你觉得 AI 时代孩子最该培养的是哪一种能力？我会继续整理大家的问题，做更多关于 AI 时代育儿和未来教育的深度内容。